教具释文第76集。这集来学这字爻，来看国语词典的解说。读音爻，有音潲，意思名词，煮熟的鱼、肉等食物。例如菜肴、米酒、佳肴，嘛有潲的读音，潲就是菜，食菜就是食潲。两个问题，咱先记着，爻这个读音从何而来？只有名词，并无动词。国语词典有参考空虚字典无？来看空虚字典，先看读音：禾、毛、切、禾、高、切。前切取声母，后切取韵母甲声调，读音三声喉或者一声吼。无啊，空虚字典无其他的音啊，为何无国语词典的读音呢？继续看落，说文解字讲是啖咽，食的意思，词性是动词。后尾这句载酒好义天干，嘛是做动词用的。好，国语词典无记录到的动词用法，空虚字典有真清楚的记录哦。等于是字边的这字好，这提起孝姑啦，粗鲁的讲法。阮阿母无讲孝姑，干那讲一字孝，提起孝。教育部家己写的孝，连伊家己就感觉袂孝古字，所以教育部无阮阿母讲的这字单字的记录，提起孝写这字孝，提起孝姑啦写这两字共义连词。提起孝，动词的孝，阮阿母有伫讲，文献有伫记录，却差无现代的记录。啥物台语字朴词嘛无人伫讲，好佳在教骨先生有伫教。空虚字典讲到读音，意思有名词、动词就结束啊。字形无讲到，爻为何是佳爻？咱对教骨先生来学字形，爻将孝将肉，啥物佫是叉叉的孝？咱豆豆仔来学。空虚字典的解说，读音共款，禾、毛、切、禾、高、切，音孝，毋知为何中文会读爻？孝的意思就是易经的六孝，颜虎变食野，各种的排列代表各种的变化。原来佳肴就是变化排列的肉，就是配饭的菜。汉字真少形声字，说文解字讲的将肉孝声，毋是伫讲有一个无意义的声符。孝声是省略，全文的意思是将孝孝义声。这是毋是说文解字的千年秘密？空虚字典有啥物秘密无？无啦，看人要学无？我们继续看下去。佫有一字孝。孝教册的孝，老师伫教，学较慢的排伫后尾就是孝代。孝教册的孝代，这字孝佫有另一个意思，孝天下之动者，甲午夜定用词，孝孝。学校的古典台语的讲法，我细汉还未去学校进前，就先听过爱去校校读册啊。校校教育部无收录，会失传无？也有哦，也有这字校，好校册的校。这字校，讲文讲是夸语也，校潲就是讲话真含。有的节目讲了真好笑，讲百外年啊，讲无两三字汉字。整理这集讲到的字，菜肴、米酒、佳肴，两字相通，毋止名词，佫会使做动词。提起孝姑啦，孝就是动词，姑嘛是动词。易经六孝的孝，代表变化。原来佳肴的肴，字形是变化的菜。
研究好，咱阁学着好呆好孝。咱讲话袂好笑啦，有人只讲好笑话，题目写真大真好看，内容拢在好笑而已，这着爱有判断力啊，如此而已。这集讲到这，感谢你的收看，努力，咱下一集再会。